我们就来看看什么样紫微命格的人哦，在中年之后真的更有魅力哦。嗯，为什么要看田宅宫跟子女宫啊？各位可以看到，比如说赌林，你的命宫在这里，对不对？三到十二岁有没有看到？是，一二三四，第四个就叫子女宫，是33到42。你们自己赶快先找。可是啊，也有人是顺着转的。啊，也有人是顺时钟的，比如说顺时钟，像靖淳你的就是顺时钟哈。对，来，我也再说明一下。好，命宫，你看他的命宫在这里，所以他是哦5到14，15到2，哦，他是顺时钟，他是顺时钟，我们有的是反，所以到了田宅宫，哦，有没有？嗯，所以田宅宫或子女宫，而这两个宫位因为是互为对宫，所以不管顺转逆转，其实都看这两个宫位。都是看这两个宫位。可是我们问的是中年呢，那我问你啊，35到44，这算不算中年？现在我们现在讲的这个题目是叫做中年以后嘛，所以有可能各位大叔已经走到以后了。那我们是为各位观众讲的，好，中年以后更有魅力，要从这个宫位看起。哦，那当然，你已经往第5、第6走了，你回头去想，你在第四大限35岁的那时候，你到底干了什么事？是，它是让你变龙还是变虫，很重要的关键。哎哇，好，来，我们先看第一个哈，太阴国贤就有一颗了。你看它的第四大限空宫嘛，对，对面对宫是不是就天机加上太阴？嗯，对，有没有看到天机加上太阴？这个，对。那为什么这会这一颗星会称为中年后的魅力哈？太阴这颗星啊，对照的。其实各位仔细来看，他的命宫是天相，我们刚讲的哈。天相的本命是什么？天相其实还蛮臭屁的，骄傲的一颗星，很骄傲，很臭屁。可是骄傲臭屁的人容易得罪人，小人就多啊，所以你不能怪人家勒着你了啊，你脾气也大。可是走到了所谓的第四大限，刚刚讲中年哈，其实以前我们讲先天，前三个大限就叫先天，30岁以后就要为自己负责，叫后天嘛。哦，所以这就叫后天。太阴的意思是什么？要开始变谦虚了，哦，要开始变得安静了。嗯，那谦虚的意义在哪？你看满招损，谦受益。嗯，刚讲骄傲自满的人，小人就多啊。对。可是当谦虚的时候，你看有实力的人骄傲。其实很多啦，嗯，可是有实力又谦虚，是不是人缘就会变得完全不一样？哦，这差很多。所以第四大运开始，其实要告诉他是如何在对的人开始变成好。哎，我觉得这时候越谦虚，人和越好，哦，意义就会不一样。这时候你还开始还在很臭屁、很骄傲的话，别人就会觉得这个，别人看你一定看到很多问题嘛。对对对。但是自己看自己，自我感觉良好。嗯。所以太阴走到第四大运，其实就是在提醒你，这时候开始让自己走到一个比较沉潜、谦虚的一个角度。这就是所谓的第四大运，为什么叫成龙或成虫？嗯。都在这个中年危机的关键啊。嗯。所以你看，比如说海伦哈，他的第四大运啊，你看他是天同，是有没有？是，其实天同这颗星啊，从贪狼来啊，贪狼年轻的时候是超有自信的，觉得自己什么都行，天不怕地不怕。是，可是走到了第四大运，这时候天同，你看他是不是差距很大？是，一下子就会觉得自己什么都不对，做什么事都不对，觉得每个人都在看着你哈，好像在挑你毛病一样。天同是一种什么心情？天同就是合作型，等于是所有命盘里能量最弱的一颗星了，能量整个不见了，消失了，就自己否定自己了。可是自己否定自己没什么不好，越知道自己越不足的人，不就人家才会觉得哎了不起啊？所以我们都说哈，只有真正的强者才知道示弱。嗯，我自己不好啊，承认自己不好的人才是真正的强者啊。那种臭屁的人说我自己什么都好的人，那其实才是弱者。所以这就是我们讲第四大运中年危机很重要，就是跟本命有完全反差非常的大。可是这个反差哈，很多人会受不了。哇，我怎么会变成跟我以前最讨厌的那个样子？你像你以前很有自信的时候，你会不会觉得我怎么可能变成那么窝囊的样子？对，没错。可是等到你变那个样子的时候，你就觉得所有人一定会讨厌我那个样子。嗯，你就是自以为。可是其实别人没有，其实没，人家根本没有，所以都是自己的问题啊，心理的问题。你看为什么我们刚刚讲啊，国外的心理学家都说中年危机，咱们老祖宗这个命盘几百年前就在讲这件事。嗯，这就是40岁，其实在古人来讲就是最危险的时刻，人就会空掉，就完全没有办法去接受自己啊，是，对不对？自己的转变嘛。所以这个你看刚刚讲太阴啊，这时候谦虚反而变得对他而言
不会让他能力变差，反而让别人更喜欢你，人缘变更好。哎，人缘变更好。其实那时候，对，是不是就大家一直说什么转台王？啊，对 对, 对, 对，差不多，对不对？你说，其实有时候那个感觉是一句伤害人的话，可是我不觉得有伤害到你。实际上，我觉得当时被这样讲，当时被讲的时候心里有受伤，哦，可是事实上后来其实反而因为这个因祸得福，反而有很多话题，对对，更多的节目会觉得说，对对对对对，就要找你来上一下。嗯，对啊，嗯，对。所以我们在讲第四大运在紫微命盘很妙的地方，就是跟你的本命完全相反，真的，可是那个时候就是中年危机，而中年危机能渡得过就是成龙，是渡不过自暴自弃，人生就是不是就对啊。我们再往下来看这集，你看天象星落到了第四大限的时候，比如说你们两位，你刚刚的天象，你第四大限就走到太阴去了，可是啊，像我是太阴，我的本命啊，我的第四大限就变成天象，倒过了，倒过来了，所以这时候的天象是什么呢？哎，自信沉稳，像我年轻的时候就会变得有点轻浮，不够沉稳，为什么？就会就轻飘飘的嘛，所以我也走到老退休的时候，会卡当嘞，不够稳重了，可是走到第四大限天象的时候，自信心起来了，哎，人开始稳重了，这时候受人家信任了，是意义是不是就不一样？可是年轻的时候就会觉得自己哈很不好，像你刚刚讲，你年轻的时候很有自信，我是年轻的时候很没有自信，就人家都瞧不起我，可是走到第四大限的时候，这个自信心起来了。所以以前的人把这样的命盘就会称为晚发的格，你们那个就叫早发的格。你看贪狼就容易早发。哦，贪狼容易早发。刚刚那个贪狼就容易早发。你天象也是啊，所以为什么我把这个称为开创型跟领导型？是。可是像这样子，我们这种就比较晚发。是。我们要到第四大限的自信心才会出来。哎。好，这是第四大限啊。然后再来一个就是紫微星。落到了第四大运的时刻，好，你看我们讲紫微叫帝王之星啦，可是啊，帝王之星不代表你会成功哎。比如说那个靖淳，你的就是有紫微嘛，你是贪狼对宫是紫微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你知道古时候有多少像你这样的命盘的时候啊，在小的时候就被灭掉了？为什么？因为小的时候就很猖狂啊，很骄傲啊，拍尬戏，拍尬戏啊，狼宫阿赖好，小时候就把你灭掉，你根本没有机会成龙成凤。是是是。可是紫微在第四大限的人啊，小的时候哈，他把自己藏起来。哦。对不对？他把自己藏起来，让人家看不见啊。等到了四十岁的时候，再来开始旺。哇，厉害！生命天使，早旺不一定是好。说少年得志大不幸，往往跟这个是这样啊。所以，我们不要说本命紫微就一定强。有的时候你是中年以后再走紫微，比如说你五十岁再走，张忠谋五十六岁才创台积电，是吗？五十六岁才创台积电，哇！八十六岁退休，哎，给我想想看。所以每张命盘都有。高低起伏，人生就是什么心电图嘛，对不对？人生就心电图，到了最后都会变成一条线了。哦，这样就要停止。哎，可是高低起伏就是要接受。